台三线苗栗狮潭乡的南下路段，今天发生的这一起是厢型车的翻覆意外。当时这台车是失控拉断了路根之后翻覆，车上一家四口分别轻重伤送医。那么警方到现场之后才发现根本没有刹车的痕迹，驾驶才坦承当时他正在打瞌睡。救护车赶到现场时，厢型车整个翻覆，幸好附近居民已经先把受困车内的四个人全都抢救出来。受伤的是一家四口，其中一人伤势严重，其他三人伤势都还好。附近住户表示，当时猛烈撞击声响，大家都出门查看，纷纷热心协助拉出车内伤患并报案。哦，有一下我们鬼撞到那边人了。啊。刚刚开出来的，有些没鬼人都免受伤的。嗯。就有听说的查办过救人出来就说吧。警方初步调查，驾驶是25岁的江姓男子，他只受轻伤，就测值是零。处理员警说，现场根本没有刹车痕，驾驶坦承是过度疲劳。车子开着哪个？对，怎么会撞到电线杆？没有，因为我打瞌睡。警方调查，江姓驾驶开车载妈妈和两名兄弟从桃园出发，准备到狮潭乡著名的仙山拜拜兼踏青，结果因为打瞌睡高速失控撞断了路灯电杆。不过详细事故原因还有待警方鉴定厘清。记者彭光许苗栗报道。